野生的这些自然水域了，没人管，没人问的。这个你自己要如果没有船的话，你要想到窝子里，刚才那个动作你看到了吧？刚才那个动作根本就没有进口的动作，往上顶了一下，慢慢的有的浪往上滑了一点。你要打它的话，很可能就能挂到鱼鳞。啊，你看，小翘嘴应该，你看小翘嘴吧，还是红尾的是翘嘴，这个翘嘴，但这个翘嘴尾巴有点红啊。小翘嘴，你一看看屁股都吃的全部是饵。今天我用的这支杆子，以往还是没用过的。这是开悟的一款约簪，这款杆子调性我昨天看了一下还行，针对这些自然水域应该还是不错的一款杆子。因为新杆子，我们每次用新杆子都要把把子缠一下。把子缠完以后呢，这个就是防止手滑顶在这个，因为它也是针对钓大鱼嘛。今天用7.2米，你要如果这么长的杆子，你要不缠把子的话，你顶不住的。你要如果钓到鱼以后顶不住。据钓友介绍，它是洪门水库的上游。我们现在在的是江西的利川县。你看水很浑的，因为它今年是洪门水库啊，修大坝，水的放水放的厉害。现在的水大概下去将近20米深吧，它的水位线能看到，就包括对面的那整个露出来的，整个应该都是在水底的。拿去4号吧，6米多深，6米多深。我来看是拿161还是拿这个？哎呀，每天都是老三样。今天刚刚有点晴，看明天又要下，我们还是抓紧时间看看能不能在台风来之前，我们来钓一点。它这个地方小鱼也多，这个呢我加到20%，草油加到30%。草鱼的这个呢，我加30%。黄道里的这个4号，它是薯香味的，因为他们当地的钓友还有一种习惯，喜欢打这个红薯啊。黄道里的这个4号机呢，它是薯香味的啊。我这个呢加到20%。它这里面关键水流大了，我刚才我试了一下，水流很大。饵料让它一次性吃透。我把我们金龙的这个9米啊，黄道的9米，我来加一点进去，让它尽可能的出颗粒啊大一点，让它9米在窝子里面溜溜鱼。我来加点这个米汁油，米汁油去把这个粘度啊，找一下它的粘度。好，哎呀，开始工作。一方面是雨后初晴，一方面是水位的大幅下降，裸露的岩石让人心里没底，更别说近期相伴左右的大风了。哪怕仅是台风过境的一点余威，都让人难以招架。在此也要提醒广大钓友，理性对待垂钓，合理分配时间，让垂钓真正的陶冶情操，而不是一味的追求渔获。
按道理水下降这样的话呢，应该是鱼是水位最低的时候，应该鱼是最好钓的时候。而且我们这次来呢，关键也是不巧，这次来是2个台风吧，18号跟20号2个台风，我们正好赶上台风了。今天来钓，我们也没有设定什么目标鱼了，因为在这些自然水域啊，你没有办法去设定，因为真的是够野的，所有的钓点，包括我们的机器都是挖出来的，而且这个山呢是很陡，对面呢很缓，就很浅了，就没办法钓。我们这边呢就很陡，而且今天这个水流特别的大，因为我们的右手啊是红门水库的上游，它的水啊是往下游走的。现在我这边钓的话呢，还有点流水。那7米2杆子，我到现在也没放到杆架上，一直搁手上拿着。有的杆子要太重了，可能就要上饵的时候就要放在杆架上了。虽天气晴好，不过大风变本加厉，水流乱下成为了新的难题。大毛见漂向杂乱无章，定是出晴后小鱼作祟，尝试加入一些腥臭味型，驱走窝中的杂鱼，诱钓结合，连抽数十竿，效果立竿见影。小草鱼，那不管怎么说，今天我已经不光头了。在这个地方，你真的不知道下一杆是什么，动作很奇怪，真好。清蒸才好吃，对吧？1斤多重小草鱼，哎，好，一下就走了。在这个地方钓鱼，真的你就没有办法去奢求我要钓多大的鱼，钓什么样的鱼，真的是没办法，真的是完全是一个野生的这些自然水域了。没人管，没人问的。这个你自己要如果没有船的话，你要想到窝子里，刚才那个动作你看到了吧？刚才那个动作根本就没有进口的动作，往上顶了一下，慢慢的有的浪往上滑了一点。你要打它的话，很可能就能挂到鱼鳞。啊，你看，小翘嘴应该，你看小翘嘴吧？还是红尾的是翘嘴，这个翘嘴，但这个翘嘴尾巴有点红啊，小翘嘴，你一看看屁股的吃的全部是饵，迎来开竿鱼，可不曾想，这竟是驱走小鱼后窝子里仅剩的一尾鱼。任我们再怎么抽竿，窝点始终无法持续。鱼饵不吃，我们总得补充能量了。钓友为我们送来了丰盛的菜肴，在这美景的烘托下，总是让人忍不住大快朵颐。而好在有了吃的，这大风天里不用饥寒交迫了，吃饱了，身上也就倍感温暖了。可大家却不知道，一个可爱却危险的信号正在向我们靠近。来不在了，这蛇跑哪去了？啊，我在抓蛇。来，机器拿走。机上不会有蛇了。机器里面有什么蛇？哎，哦，在这，看到了啊，看到了啊，真抓！哎，小蛇有毒嘞，真的有毒。哎，
真的有毒嘞！这蛇还是花的嘞。嗯呐，绝壁有毒。这是有毒啊！看到这有毒了，我操，尾巴断了！哟，跑哪去了？哦，跑这来了。木公公，哎，慢点来。哦，跑这了，跑这田来了。哎呦呦呦！哎，跑了！你看好快，你看好快的速度，跑了，哎，别，跑了。钻水里去了，应该是个水蛇，不是，那是毒蛇，真的是吗？不是，尾巴是红的嘛。本想拿到一旁放生，但其断尾自救，逃离是非，也算是免除了互相打扰了。游钓路上危险其实处处丛生，而换个思维，其实是我们这群外来汉闯入了大自然的乐园。对他们来说，我们更是危险的存在。而游钓一方面是为了体验大好河山下垂钓的乐趣，一方面也在追求人与自然的和谐共生。我们并不是孤独的群体，也不是多么高贵的种族，我们只是这大自然恩泽下繁衍生息的一份子，而懂得感恩，祈求自然的可持续性发展，才是细水长流的明智之举。白天的垂钓在大风和流水中迟迟无法打开局面，不停地换饵抛竿，时间悄悄来到了夜晚。面对现在的状况，其实晚间相对安静，风也有所收敛，聚窝的可能性更大。大毛并未心生去意，果断拿出了电子漂，希望有所收获。新出来一款黑坑的电子漂，我找了一只3号的，反正看看应该是能抛出去。它原来水是很清的，但是现在水很浑，因为它对面那个浅滩嘛，风一打浪一打的话呢，这个水都是浑的，水一浑的话呢就很麻烦了。这个花尾又跑了。哦，黄尾，你看看就这小鱼，怎么晚上还有啊？白天有，晚上还有啊？嘴巴就是这样子的，你看，嘴特别的小。黄尾鲈，好吧，走吧。早上4点多钟就起来了，是今天折腾了一天。早晨上了一尾小草鱼，上了一尾小翘嘴。他们当地钓友啊，还是说晚上啊，鱼口好一点，大部分呢都是夜钓。我们来看看吧，应该晚上怎么样了？但是关键这个台风要来啊，今天晚上如果不钓的话，明天真的白天就没机会钓了。哦，好，风大了，哎，晚上不是停风吗？晚上风还这么大。还要站起来跑啊！有毛病，有点分量的，这是有点分量的。哦，还是毛病。哦，这条黄尾真的还可以。这就是典型的黄尾鲈，嘴巴就能看到了。黄尾鲈鱼啊，黄尾鲈鱼的话，它嘴巴还是朝下的，它这鱼力量非常的大，很多钓友啊，是每年大概在5月20号左右，那时候黄尾鲈啊就特别爱吃钩的时候啊，很多钓友愿意钓这种鱼，这种鱼的力量非常大。好了，如果是真正要钓黄尾鲈的话呢，就是漂就不能这样调了。我现在晚上用的这只夜钓漂啊，我调得很高，它本身是12目的漂，我调到是几目呢？是调到了12目，钓2、3目，所以你看我连续都是挂的这个黄尾鲈。
黄尾菇这个鱼呢是杂食性的，但是呢它特别爱吃新香的饵。其实我们用新香的饵做拉饵，因为它嘴巴朝下面嘛。如果是用新香的饵做拉饵的话，调低目钓高目，这个鱼就好钓了。又上，又是刮到了，又刮，哎呦，可能又是黄尾，你看又是黄尾，好。哎呀，全是挂尾巴的，它一个都不吃啊，它一口都不吃啊。这个黄尾整的还可以哦，不小哦，干干净净的。连续挂上黄尾，说明水底聚集了相当的数量，几乎快要全涌层了。垂钓的节奏没办法进入正轨，漂上的信号杂乱无章。好在一贯上顶的浮漂突来的下顿，让渔获更加丰富了一些。哎，那又中了一条，这条可能是小鲤鱼，我估计小鲤鱼。来，哦，我知道什么了。一中鱼的时候，我就听到咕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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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哟，这个大，这个黄鸭头太大了，这个黄鸭头。咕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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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看看这个，我来拿钳子，夹它，不夹它，这个下不好，就能把我手出来。好了，真不小这个黄鸭头，你看看，正口，还在响了，咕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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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在讲，你在讲什么？反正叫这个名字太多了，每个地方叫法不一样，但这个鱼的肉质非常的鲜美。哎呀，好了，哎呀，把它放了。正口了。正口。嘎嘎的叫声让人忍俊不禁，侧面也反映出了这里鱼类的多样性。夜色渐深，希望晚间杂鱼退让的设想并没有实现。反倒是咬上的鱼儿多种多样，让人颇觉无奈。这个就是接口了，这就是接口了。没到位嘛，没到位就接了一口嘛。漂正在下降的时候接了一口，不要用抄网，3+2。哎呦，我要跟它亲密的接住一下了，来。看看这个鲤鱼，刺怎么不打？刺怎么不打起来？哎呀，现在也差不多快12点钟了。我们是早晨凌晨4点钟起床的，一直到现在。钓大鱼是可遇不可求，但是享受到这个过程就行了。付出了努力。但是呢，还是有回报，因为白天呢上鱼确实不好。早晨来的时候呢，上了一尾草鱼，然后钓了一尾翘嘴巴，整个白天几乎没有什么渔获，就是天黑了以后，风一停，因为它白天啊，它这个水位降得很低，很低呢，它这个浅滩的这个给风一吹啊，它的浑水整个过来了。我们现在钓的水都非常的浑。到晚上的时候，风稍微就是小一点以后，它的浑水小了，窝子里面的鱼呢就吃够了，而且鲤鱼，尤其是黄尾，毛到不少黄尾。收吧，真的已经差不多12点了吧。